第41课，为什么基督徒要彼此连结？有个冬天的晚上，一位牧师造访一位已久未来教会的会友家，两人坐在壁炉前沉默了一会儿，牧师什么话也没说，只是用火钳夹起一块正烧得旺的木炭，轻轻地移到壁炉角落。刚开始这块木炭还维持着红红的光，但不久就慢慢变暗，最后变冷变黑，失去火力。过了几分钟，牧师什么话都没说，只是把那块变黑的木炭重新夹回火堆中。几秒后，它又再次燃烧起来。那位会友抬起头，点了点头说：牧师，我明白了，这个主日我会回来教会。有时候最有力的说服不是言语，而是画面，就像那块炭。当我们离开群体，单打独斗时，我们也会慢慢冷却。今天的问题是，为什么基督徒不能只是一个人信，自己读经，自己祷告就好？为什么还需要彼此连结？现代人生活在最连结的时代，我们有 Facebook、Instagram、Line 群组，各种社群 App， 朋友动态随手可见，吃了什么，去哪里，和谁合照，一目了然。照理说，这样的时代应该让人更不孤单才对，但你有没有发现，我们的孤单感反而更重了？我们会花半小时挑选滤镜，修一张照片，却没人可以打电话聊聊内心真实的情绪。我们可以在社群上有几百个朋友，却没有几个能一起祷告的人。连结不是看起来的热闹，而是心灵真正的连结。信仰也是一样，你知道吗？新约圣经中出现彼此的命令超过50次，彼此相爱，约翰福音13章34节，彼此代祷，雅各书5章16节，彼此劝诫，哥罗西书3章16节，彼此扶持，加拉太书6章2节，彼此接纳，罗马书15章7节，彼此联络，哥罗西书2章19节。信仰不是单机版，是联网游戏。基督徒不是孤岛，而是身体的一部分。保罗在哥林多前书12章说，你们就是基督的身子，并且各自做肢体。手不能对脚说，我不需要你，眼睛不能对耳朵说，你不重要。没有哪一个基督徒能单靠自己成长、刚强、完全。我们彼此之间有属灵上的供应、鼓励、保护与提醒，这不是选项，而是生命的设计。玉洁是一位曾经对教会极度失望的人，他在大学时期信主，但后来因某些教会内部的纷争而退出教会，自行在家看圣经、听讲道。他告诉自己，我还是爱主，只是不需要群体而已。但他渐渐发现，没有肢体关系的信仰变得越来越脆弱。他开始陷入属灵的低潮，疑问多，感动少，力量也薄弱。直到有一天，一位老同学邀他参加一个小组聚会，里面的人没有问他过去，只是单纯的关心他。有人为他的身体健康祷告，有人送他便当，有人听他分享伤痛，没给任何批评。他心里的冰开始融化了。2年后，他自己成为了一个小组长，去关心别人。他常说，当初是神透过一群人把我拉回了他的怀抱。耶稣怎么做？他也建立小组。耶稣是神的儿子，他大可独来独往的传道、行神迹，但他选择了12个人来跟随他，天天生活，一起吃饭，一起流泪，一起服侍。他不是建立了一栋建筑，
而是建立了一个群体，这就是教会的原型。当你信主，不只是我和上帝的关系恢复了，也是我和神的儿女的关系开始了。基督徒是一个新的家庭，彼此称为弟兄姐妹，不是口头禅，而是身份的认同。但我们必须诚实说，很多人一听到教会生活、小组、彼此连结，会心里发毛，因为人与人之间的关系确实会受伤。也许你在某个教会被批评过，被忽略过，甚至被背叛过，但问题不在连结本身，而是我们是否在一个健康、合神心意的连结里。受过伤的人最懂得如何温柔地去爱别人。你可以重新开始，不是靠自己的力量，而是靠神的医治与带领。我们在彼此的生命中看见神。当你愿意打开心，走进基督徒的群体，不只是你能被爱、被支持，你也会开始看见神怎么用一个和你完全不同的人说出你正需要的鼓励，神怎么透过你的一句关心话成为别人那一周的安慰，神怎么让你在跌倒时有人为你撑着祷告，不让你走失。神的恩典常常是透过人来送到你面前的。结语，你不是孤单的。在这个时代，我们不缺资讯，不缺资源，不缺讲道影片，但我们真正需要的是一个可以一起走的同伴，一群一起爱主的家人。如果你还没加入教会，鼓励你试着踏出一步。如果你曾经受过伤，鼓励你重新敞开心。如果你正在经历低潮，别一个人硬撑，让人走进你，让神透过人爱你。这就是基督徒彼此连结的美好。